大家好，我是敢于梦想、勇于挑战的80后，我叫吴毅，来自陕西西安。如果简单介绍一下我过往的经历，我想可以用2个10年来总结。金戈铁马，保家卫国，是第一个十年的生动写照，也是我难以磨灭的深刻记忆。直到现在，每每我闭上眼睛，回想过去，依然可以听到那整齐的口号声，依然可以看到那神圣却又神秘的迷彩色。这样的经历让我对使命这个词有了更加深刻的理解。我向往着有一天，我可以为社会做出更大的贡献，承担更大的责任。于是，我开始在自己的内心深处种下了一颗创业的种子。那第二个十年可以总结为一句话，就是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2011年，从空军部队转业后，我就进入了政府部门工作。十年的时间，通过自己的努力，也做到了正科级的职位。也许在别人看来，能够拥有这样稳定的生活已经算是成功了。但是对于我来说，恰恰是这种所谓的稳定，让我感到十分的紧张和不安。别人眼中的稳定，是因为他们看到了稳字，而我看到的，却是那个难以获得更大突破的定字。我的不安在于，从事着服务于人民的光荣职业，却无法彻底让心底的创业火种熄灭。20年循规蹈矩的生活，并没有让我就这样甘愿接受命运的安排。我无数次地问自己，现在的生活是我内心真正想要的吗？是否这一生就选择用这样的方式度过呢？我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呢？直到我遇到了爱多美，这些疑问才得到了解决，我的选择也逐渐变得清晰起来。它就像一束光，照进了我的心底，让心里的那颗种子开始发芽成长。我第一次见到爱多美的产品是在2018年的1月份。我的姐姐从新加坡回国，带回来2大箱子的爱多美产品，像展示自己的宝贝一样，如数家珍地介绍给我和家人。其实那时的家人，对于他放弃自己在新加坡经营了快2年的食品公司，转而经营爱多美，是有很大的意见的。所以他兴致勃勃地讲解，并没有换来大家的热情。尤其是我的妻子，更是将爱多美说成是包装简约的韩国便宜货。那第二天早晨，我姐敏锐地发现我起床后在揉眼睛。于是他问我，你眼睛怎么了？不舒服吗？在我看来，现在人的工作和生活都离不开电脑和手机，有点不舒服也是很正常的。我回答说，眼睛有点干涩而已，好着呢。他直接就给我拿了一粒爱多美的叶黄素给到我，说这个可以缓解我眼睛干涩的症状，让我坚持服用。就是这个小小的插曲，让我第一次体验到了爱多美的产品。那几天后，我眼睛干涩的症状明显好转，几乎没有任何不舒服了。我才真正开始对爱多美的产品有了兴趣，也逐渐体验了更多的产品，真的是用一样爱一样。但是那个时候的我只能算一个产品的爱用者，对于我姐姐跟我讲的爱多美事业呢，并没有什么认识。虽然我一直都有创业的想法，但是那时的我
并没有把经营爱多美跟创业等同起来。直到有一次，我在和我姐姐的聊天过程中，我问她，究竟是什么样的原因会让她放弃当初创立的公司，转而选择经营爱多美呢？她说，我是学习商业管理专业的，在我大学的学习过程中，老师讲解了无数的商业成功的案例，但是没有一家公司的经营目标是为了顾客的成功，而爱多美的经营目标之一就是为了实现顾客的成功。因此我相信爱多美未来一定会赢得所有消费者的喜爱，并且一定会成为一个百年企业。他还说，在爱多美获得成功，不仅仅是自己的成功，而更是一群人集体的成功，相当于你带领着一群人在爱多美收获时间自由、财富自由。姐姐的话让我陷入了沉思，开始认真地研究爱多美这家公司。朴韩吉董事长是怀着一切为消费者的利益着想的初心创办了爱多美公司，把超越顾客的感动、实现顾客的成功作为企业的经营目标，又通过 GSGS 战略为消费者提供来自全球的大众精品，坚持正直和善良是最好的营销策略，最后把谦卑服务作为经营活动的重要一环写入了公司的思训，让每一名经营者铭记在心。爱多美没有将获得的利润归为己有，而是将这个机会无偿地提供给所有想要通过努力来改变自己生活状况的人，哪怕是一个再普通不过的人。我认识到这才是真正的大爱，这才是最符合时代发展的创业机会。于是我积极说服我妻子了解并开始分享爱多美，并且最终在今年我也辞去了公务员的工作，和我妻子一起全力以赴经营这份事业。从使用爱多美的产品到经营这份事业，两年多的时间里，我作为一个爱多美人，深深地被公司以消费者为中心的理念，助力经营者成功的坚定目标感动着。我没有任何销售方面的经验，我妻子虽然做了十多年的服装生意，积累的经验也仅仅局限于服装领域。可以说爱多美的商业模式对于我们来说是一个全新的挑战。在经营的初期，我们也有各种各样的担忧和顾虑。该怎么去跟别人分享产品呢？别人拒绝怎么办？别人问到产品的细节，我们回答不上来怎么办？消费者不认可产品，要退货怎么办？而这些随着爱多美中国的开业，一切都变得简单起来。公司真正把小孩哲学演绎得淋漓尽致。有的伙伴可能不清楚什么是小孩哲学，那小孩哲学是和小牛哲学相对应的。小牛哲学是指农夫养牛是为了获取牛奶，而不是为了牛自身的成长。而小孩哲学是指父母养育孩子是为了孩子自身的成长和进步，并不是想要从孩子身上获得什么。爱多美爱购商城在开业之前，公司已经利用线上研讨会的方式反复为大家讲解爱多美的企业文化、产品哲学以及市场行为规范等。这些课程的开设都是因为公司把消费者的利益放在了第一位，希望所有经营者能够和公司联起手来，
为广大会员提供一个良好的购物环境和美好的购物体验，同时也帮助经营者们树立了规范经营的观念，增强了大家取得事业成功的信心。疫情得到控制以后，各个地区在第一时间都组织召开了领导力研讨会、服务中心主任研讨会，线下一日研讨会也相继在一些中心城市召开。作为经营者，无论是否有能力，只要借助公司的成功系统把伙伴带到会议中来，就能了解到公司的一切相关知识，起到分享事业的目的。所以这就是为什么那么多普通人都可以在爱多美获得成功，因为公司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帮助大家成功的。有一个例子很好地说明了系统的重要性。我有一个经销商伙伴，他生活在福建，由于疫情的原因，从开业至今我还没有见过他。虽然也有通过电话进行交流，但是这样的隔空交流很难让他感受到这个事业的魅力，也很容易被其他因素干扰，无法系统的了解。后来公司在福建召开了线下一日研讨会，我就鼓励他去参加。正是由于他进入了系统，完整的了解了公司的商业模式，同时也深深的被现场的氛围所感染，回去之后就开始大量的分享产品，也成功的晋级为营销经理。他通过成功系统得到了成长，现在的他也借助公司的一日研讨会开展自己的爱多美事业。7月10日，爱多美中国迎来了他1周岁的生日。通过一年的运营，大家可以发现爱购商城里面的产品越来越多，学习频道里面的资料也更加的丰富。与此同时，公司为了支持服务中心的发展，提高服务中心的服务质量，还开办了早安爱多美栏目，手把手的把优秀服务中心的运营经验传递给全国的服务中心。虽然还有会员反馈说爱购商城使用起来并不是特别的顺手，也不太符合中国人的使用习惯，但是爱多美和阿里云携手打造的爱购商城 2.0 版本也将很快与会员朋友们见面了。我相信到那时，新版本的爱购商城一定会带给广大会员朋友们更加美好的购物体验。当然，作为经销商，我和爱多美中国一起走过了这一年，见证了他的每一个荣誉时刻，由衷的为他不断的取得突破、不断的进取感到开心。这些成绩的取得，也印证了我当初选择爱多美是多么的明智。那么最后，我也想跟大家简单分享一下我经营爱多美事业的心得。首先，一定要利用好产品这个武器，不论您有没有表达能力，懂不懂产品知识，只要真诚地分享自己使用产品的感受，就一定能打动别人。其次，要重视公司的成功系统，利用好公司线上线下的各类会议，将伙伴带进系统，这才是不断迈向更高阶段的关键。最后，要提升自己的领导力和服务会员的能力，通过不断学习的方式扩充自己的知识储备，包括产品知识、爱多美中国的商业模式的优势，以及解决好各种问题的能力。当然，一定要做好谦卑服务这个闭环工作。希望爱多美让屏幕前的您生活更加多姿多彩，让我们一起用爱开启每一天。
今天你爱多美了吗？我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聆听。